可是我现在我已经有这个 node 啦，我已经有这个 node， 那我接下来我该怎么做？我是不是只要塞给他 property 就好了？请注意，如果我们刚刚把那个 create， 如果我刚刚没有这个点，我刚刚是不是最先打这个 create， 然后刮胡，然后接下来C 冒号什么 country， 然后空一格，然后开始输入 ID 冒号，例如说886逗号，然后再接下来是不是输入 name 冒号台湾，刚我是不是曾经打过这一句？我们先 match 到刚刚我们做的这个点，唯一的这个点，然后 C 冒号 country， 然后空一格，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的什么 ID 冒号，例如说886逗号，然后 name 冒号，例如说台湾。好了，然后换行，然后接下来我们要去 set， 就是塞一个 property 进去，所以就是 set 空一格，然后例如说在这个地方是不是要设定 C 点，例如说 ename 然后等于，例如说 TAIWAN， 这样就塞进去第三个 property， 然后执行。好，然后接下来我们现在点 country， 你看哦，这边它是不是就三个了？三个，好，就是第一个是台湾，第二个是886，第三个是台湾。好，我想应该就没有问题了。这件事情哦，非常的重要。这件事非常的重要，因为到时候我要给你们的就会变成是我们直接写一个那个 CSV， 一并去做一个改变。举例来说，台南市以前我讲我比较熟悉好了，桃园县现在桃园市，那我们这个名称要怎么样去做改变？那我们这边的改法请注意哦，我们要保留旧的资料，然后我们要去产生出新的资料。什么叫新的资料？例如说它本来叫桃园县，我们现在新的名称叫桃园市，好，这样应该没问题哦。这全部都必须要用 set 的方式来去改写。好，这是 ETLT 的部分，而且我们一定会遇到。虽然我们现在可能拿到的资料是105年、106年的卫福部给我们的资料，可是里面照样出现桃园县。这是也许你们没办法去想象的，但是我们真实发现，当然可能已经看不到什么台北县了。那可是假设我们今天我们研究的资料不可能研究今年去年，如果我们拿到十年前的资料，那你还要区辨旧的名称叫桃园县，新的名称叫桃园市。我们还必须要多写这些，好，所以我想这样子一个属性就是 property 把它做修改应该没问题咯。